100年间那些使用的女性发型工具，20年代打造修饰脸型的卷发是件费时费力的事儿。金属夹需要在火上加热，热度适中以后卷起头发，不需要插电，但是也没有任何安全设置，所以使用不熟练的要承受头发被烫掉的痛苦。40年代黑人女性靠着直发梳把卷曲的头发拉成当时流行的顺滑风格，需要加热使用，如果热度把握不好的话呢，就很容易被烫到，头发被烧断也有可能。有时候吧也不用那么遭罪，但是对手艺的要求又会比较高。发梳是发卡插在头发里，根据需求翻转，就可以达到固定头发又有了造型的目的。看着简单吧，但实际上手你会发现它用起来一点都不容易。在流行大弧度卷发的1980年代，又想蓬松又想自然，想出来一个便捷方法，把刘海和发尾卷出大卷，靠着不断的去甩头让它散开。成功的话呢，就能得到一头精细的卷发了，但是对你发量的要求并不低。与此同时，一夹就能出造型的香蕉夹，因为方便，从那时流行到现在都有使用的。设计了夹齿，头发就不会轻易的散开了，还能扎出来立体线条感。如果你需要一种快速简单的方法来做出盘发，上世纪90年代扭转发髻架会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内有支撑，所以用的时候呢，把头发放进夹缝，调整固定就可以了。会附赠发型教程，可以做出更多的造型。